嗨，欢迎来到兔子爱跳舞舞曲分解。接下来我要分解这首曲子，叫做《我的爱》（My Love），应该是一首西班牙舞曲吧。好，然后它有4个8拍，4面强跳，有一次重启，1次加拍的动作。好，那重启的部分，是在第5面墙的地方，面对9点钟方向，跳3个8拍就重启了，3个8拍重启。加拍的动作应该是在第11面墙的时候做一个加拍的动作，4拍。好，等一下我们动作分解的时候会分解加拍的动作，那10拍。我的爱，右脚起步4面墙跳，有4个8拍，第1个8拍，右脚前交叉摇回，然后侧恰恰转身，侧恰恰右转90，所以它是一个 shuffle turn 或者是 shuffle turn， 它有做转身的动作。接下来左脚踏转右180，再来一个前恰恰。好，这是第1个小节。我们先数拍。第1个小节，右脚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好，第2个小节，右脚尖前点，然后呢后勾 freak， 刚前点之后后勾转身向左90度，再一个前交叉恰恰。好，同样的动作做左脚，但是方向是往右走，所以左脚一样前点，但我建议是斜前点，然后后勾同时往右转90，后勾往右转90以后前恰恰。好，第2个小节我们数拍。第2个小节，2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第3个小节会有一些停拍的动作啊，请注意一下。第3个小节，右脚先往前交叉，这是第1拍的动作。第2拍请停拍之后做一个左脚的垫步，右脚往后踏，这是第3拍加3的动作。第4拍一样停拍。好，我们先做前面4拍的动作的主拍。第3小节前4拍，3、2加3、4。好，接下来5、6、7、8呢是加5加6，左脚往前做恰恰。好，刚第4拍停拍在这个地方停拍之后，左脚做垫步，右脚往前，再左脚垫步，右脚往后，最后7加8前恰恰，左脚前恰恰。好，第3小节数拍。第2小节前恰恰完之后，重心放在左脚上面。第3小节，3、2加3、4加5加6、7加8。第4个小节继续，右脚踏转90，2次，1次，再1次踏转90，以后做推臀的动作。推臀的动作是推收推，同时踏脚再推收推。好，所以第4小节的数拍，这边右脚往前4、2、3、4、5加6、7加8，然后就从头重启了，所以是4面墙跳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
在第11面墙的时候呢，会有一次的加拍，加拍只有4拍的动作，好，然后加拍的动作就是摇腿就好了，右脚右边摇摇摇摇 ，hip sway， 好，刚刚的推臀是 hip bump， 这里呢是 hip sway， 是摇摇摇摇，我们数拍，1、2、3、4，就重新开始。我的爱连续数拍，4个8拍，右脚起步，好，5、6，开始，1、2、3加4，5、6、7加8，2、2、3加4，5、6、7加8，3、2加3，4加5加6，7加8，4、2、3、4、5加6，7加8，1、2、3加4，5、6、7加8，2、2、3加4，5、6、7加8，3、2加3，4加5加6，7加8，4、2、3、4、5加6，7加8。你们几年级啊？4年级啊？你知道老师跳什么吗？哎，答对一半了，不完全是广场舞，是排舞 ，line dance 排舞。嘿，成功国小学生吗？哦，怎么会有校外教学啊？怎么会有校外教学？啊？哦，好，要跟好老师哦，别跟丢了。有机会了，来这边老师来教你们，啊。有。星期几还有星期几会来？我不一定啊，我是录给我的学生看的。对，对，我都是中午时间我会来录，然后我教课，可是我教的应该是你们妈妈的年纪了。对，嘿，改天你也会来了。你有在这边溜冰吗？没有。可是我们每天都会来，我们每天都会来这边。哦，都会来这边玩啊。可是只有3跟5是半天。哦，我懂了，你要跟老师学一首吗？老师可以教我流行曲的吗？流行曲啊，因为我没带音乐啦，我看看哈，我有没有音乐可以。流行曲。到时候打了你要踩高。那我就把它用上。我没有什么流行的音乐耶，我教的是你们妈妈的年纪了。我妈妈也是在教一个。